连退休金赔进来都不够，对不对？你在干什么？下礼拜五刚好是我爸25周年的忌日。下礼拜五，怎么这么刚好？你的本名应该叫蔡婉妮，怎么突然改名你叫赵丽玲了呢？你跟一凡去美国吧？啊？你妈妈上吊的这个案件，整个档案被列入极机密的资料档案里，奇怪了吧？你爸的忌日跟我爸是同一天。同一天？魏魏人太危险了。妈，你在说什么？赵暖有回你讯息吗？没有。你该是折掉这朵花的时候。